是咳嗽难忍，试试这些科学锻炼法。调节咳嗽的锻炼主要围绕呼吸训练、增强心肺功能和改善身体抵抗力展开。第一类是呼吸训练，腹式呼吸法能增强膈肌力量，每天练2至3次，每次5至10分钟。缩唇呼吸法延长呼气时间，缓解气道痉挛。深呼吸练习适合咳嗽发作前预防刺激。第二类是温和运动，散步或快走要选空气好的环境，每周3至5次。瑜伽推荐猫牛式等动作，避免倒立。游泳建议在温水环境，游完及时漱口。此外，保持湿度在 40% 至 60%， 远离油盐粉尘，每天喝 1.5 至2升温水也很重要。最后要提醒，剧烈运动会加重咳嗽，呼吸道感染期间应暂停锻炼，动作要循序渐进。如果咳嗽超过3周或伴随胸痛、发热，一定要及时就医排查病因哦。更多健康问题，来百度搜我。